Hello， 歌迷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来到 FM Azura Land， 我是 Azura Chin。 你们现在干嘛？吃饱了没有？温习功课了吗？工作结束了吗？还是还在加班呢？今天还过得开心吗？有遇到什么难倒你们的事情吗？没关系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因为每件事情到了最后肯定会是一件好事。如果没有的话，证明还没到最后。最近都有听一颗星的夜吧？你们都会唱了吗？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句歌词呢？其实整首歌的歌词我特别喜欢，可如果硬要说最喜欢的话，我特别喜欢第一句歌词：我对我的梦有种迷恋，大于痛苦，大于这世界。这首歌在开始的时候，其实是我是想送给曾经一段时间的自己。当歌曲慢慢成熟，到了最后成品的时候，它仿佛给我更多的画面感，然后它给我的力量感也特别特别的多，所以我顿时觉得可以送给很多记忆中那些一起追过梦的朋友们，又或者是正在努力路上的朋友。比如说马上即将踏出校门口，不知道应该往左走还是往右走的学生，为生计考虑，纠结是否应该继续坚持的音乐人，默默无闻的和声老师，音乐剧的伴舞演员，酒吧驻唱的歌手、吉他手、乐手，还有大厂故事里那些曾经一起并肩作战的朋友们。我生命中路过了太多的故事，现在想想，其实一切都是缘分，因为缘分让我们碰到了生命中发生的一切。也许你们现在正在处于低谷，或者是困惑，换个方式想一想，其实这有可能是上天给我们最大的礼物，因为现在它让我们在此时此刻学习和领悟一段我们没有见过的境界，经过这段磨练之后破茧重生。生活要有信念，一定要相信。宝贝们，不管你们今天过得怎么样，要相信我，今夜总有一颗星是为了守护你而闪耀的。一定要熬过这个黑夜，因为阳光一定会出现在黑夜之后，总会有好起来的一天。抬头看看天，我们都是一样在路上的人，在平行的时空里，其实我们是相伴而行的，一起加油吧。好了，我们这一期节目也来到了尾声，下一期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来。最后送给大家一首歌曲，来自歌手游张清的《一颗星的夜》，下面的片段是他曾走过的路。选择孤独，不可以哭，再多的伤痛我也不认输。选择孤独，不可以哭，所有付出Thank you.